滋滋流着红油，感觉又特别爽。来一点麻辣小龙虾。今天我们要出门野炊了。10万吧，Oh my god！这本太小了。先焯一下水。昨天晚上就睡在姐妹家，一早上她邀请我们参加户外活动，漂亮了。炒点火锅底料，在家炒好菜出门吃，这就是活动内容啊。葱蒜、红辣椒、花椒直接放，再放点超级辣的朝天椒，来点鸡精。今天就由姐妹主厨，来点麻辣鲜香小龙虾，8+1。再来点生葱，是吧？先来一个麻辣，鲜香够味儿。路的两边开满了花，很漂亮。我们的目的地是一个有树有花有草有河的鸠罗浦公园吧。姐妹一家在前面带路，我们就开个车跟在后面。他们去哪，咱们就跟着去哪吧，也不用想，很省心。咱去到那边吧。好，穿过层层的密林，这地方啊，要是没有人带，还真找不到。前面还有人在带路。男士已经把东西提上去了。加油！抱着我上，我会滑下来。不会。因为我不会。对。从小孩子就要锻炼，还得穿草丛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们来干啥呢。哎呀，过来了！在密林，钻，对，来，妈妈抱着你来。你们咋找到这地儿啊？真隐蔽，但是快放了，你们这么多东西都拿过来了。妈妈不是朋友吗？你这还简单上来。啊？让，你说不用不可以告诉我。最后我们发现这边还有一个小路。都是你妈给领的路，跟荒野求生一样，一片草地。慢点，儿子。我们的大部队就在这个方向。环境太好了。春游啦，野炊啦，吃西瓜啦。翻着呀，对，不注意，拿上来。一定会吃到命。啥都有，小龙虾下的最快，麻辣的。唱，随便唱，一展歌喉，唱吧。搞完了，你不干呀，妈妈？太棒了！妈妈要压不？想。呀！哎呀！这个就是他最喜欢的小妞朋友。我跟他一起吃吧。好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使命，还有自己的爱好。就我们俩爱好比较麻辣鲜香。吃，唱的真好听。行。小屁孩的滑草活动，咱们就只用吃着看着他们就可以了，很休闲。前方路段限速80。半下午的时候结束了我们的户外活动，回娘家了。妈妈铺好的爱心床，休息一下。晚上吃过饭，去我们的镇上溜溜弯，随便转转吧。估计是35一斤是吧？那个五香的。好，行。那个36块。好的，吸一下吧。加分制，这他妈教育是吧？这会发嘞，我去我弄的。阿拉吗？阿拉。没有5香的是吧？啊。多少钱一斤？25。便宜点。
再低我老了。来个20块钱。里面都有啥呀？鸡肚、鸡肠、毛肚、鸡心、鸡蛋、鸡肝、鸡胗啊，老少了。好，就这吧。来，再送点吗？好。老板太爽快了，本来是试着来一下。好，谢谢。终于睡着了，太幸福了。现在已经是晚上的10点了，小狗子已经睡着了，爸妈也睡着了，咱们就随便整了个猪蹄，这个是鸡杂，各种杂，找了半天蒜也没有找到，找了2锅蒜苗，就这样将将就来一餐吧。宵夜整起来，还找了一瓶小红，今天晚上就换换口味吧。这个点儿也没有人作伴，就一个人享受孤独的饮食吧。随便整个杯子吧，干杯！还得再醒一会儿。鸡杂里面浇点辣椒酱，是一位老板要的。今天晚上的主食也就是这一盘鸡杂，闻着都想流口水了。啊！先来一口，哇塞，该我了。哎呀，太绝了！还别说，这个肠做的还真不错，轻轻一咬就是2节。麻麻辣辣的，这个是肚。好久没有吃过鸡杂了，没想到这么好吃。鸡心，一眼都能看出来。我觉得这种辣椒它搭配就特别的绝。只是晚上的宵夜没有人分享。这个是毛肚，反正带毛的，我觉得它应该就是毛肚，虽然有点小。晚上的宵夜总能给人一种很幸福的感觉。现在终于回到娘家了，从小到大生长的地方。坐在这里就觉得很安静，很幸福。我觉得最好吃的就是这个肠，做的太嫩了。来一个猪蹄吧，猪蹄就是一个配菜，先在咱们的鸡杂里面蘸一下，这滋滋流着红油，感觉又特别爽。可能是我好久没有吃过猪蹄了吧，吃下去后觉得这也太好吃了吧！猪蹄是原味的，五香的，但是它加上鸡杂、麻辣鸡杂这个汤，特别的绝，他们就是天生一对。哎，就是有点辣，它这个辣度可能是刚刚好。我把猪蹄配的那个辣椒给它倒进去了，确实过瘾。麻辣鸡杂它就特别适合做一道下酒菜，有个好闺蜜、好姐妹啊啥，往这一坐，那个感觉就更好了。来一个，我看老有姐妹说羡慕我长不胖干啥的，哎呀，现在长得老胖了，吃进去的其实都是肉，已经胖了10多斤啊。
今天就少吃点，但是这个菜它太对胃口了，麻辣鲜香，再加上来点咱们珍藏的小红，减肥的话明天减吧，走一个。再来一杯，一个人的幸福时光，干杯！我家是农村的，从小我就有一个梦想，想到世界各地去看看。刚毕业的时候就想过一个方案，也就是到一个城市找一份工作，赚点钱，在这个城市看完之后，咱们再找下一个城市。但是一直不够勇敢，也就没有实现。没有想到有孩子之后，居然咱们跨出了这一步，也确实很感谢自媒体，也感谢姐妹们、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你们的支持鼓励。现在走得这么远，谢谢大家了。我们的车确实太小了，这2天就想看一个2手面包车，到时候空间大一点，如果下雨干啥的，能跟孩子在车里面，不用搭帐篷，不用干啥。吃宵夜真的是享受，但是一吃它就发胖，唉，太惨了。今年还是不要晚上吃，长得老胖了。这2年一直说去云南，但是一直都没有过去，一直想走一下边境线。这2天就有不少的姐妹问我们出行的装备，等咱们的车辆换或者不换，到时候在出行的时候，我会把必须的这些出行装备啊啥的给大家再晒一下，可以做一下参考。在此先祝我们能走得更远吧。特别满意的一餐就这样结束吧，明天就还要去看面包车啦，拜拜，祝你们幸福。